这编列预算就裁撤掉，所以改成像观光区的后里马场。那目前的经营是台中市政府观光旅游局，可是他没有编预算哈，我们还是靠这个收入来维持员工跟马匹的营运这样子哈。那我们这个日本时代是有100年的历史，待会我们参观这个日本的厂长的办公室。好，参观完了我们再去射箭。好，第一批的我们就先导览，好，那第二车的我们就先射箭。那我们就分一下，老师麻烦哈，问一下我们哪一队跟我，哪一队跟谁？所以第一车的要先导览。对，第一车导览，第二车我们就先射箭，然后我们交换。因为我们哈送买东西哈，那个就不是真的是礼物了哈。我们这个马蹄铁的用意就是说保那个船手哈，船航行在大海当中哈，它是保平安的，哈，保平安健康的哈。那我们送给我们校长。你现在拿的马蹄铁是属于轻型马哈，体重大概在100到500公斤。那我们还有更大的哈，马匹有一吨重的。这个是用那个螺丝钉拴在那个。不是螺丝钉，老等校长电话，待会给你钉。它是长方四方的，四方四边，45度，45度，对，45度定。那待会儿我们这部分也会做导览解说。定下去会不会裂开？不会裂。好，它指甲会长，会长，哎，接触不好会进到肉，它就掰开了。哎，好，谢谢这样。Thank you.
说不行。他们新手大对，那车技就有可能。从不要再偷了镜头。下雨了哦，好，来赶快喂。
也要管。我要管是那种废弃吗？啊，没有。做没有做盲男子啊？结果我要看他的那个肉。这个花嘛，麻的蓝色底有39对。这边是长工房哈，这是早期军方时期哈，刀马穿鞋子的地方。这个都是烧炭，烧炭哦，长要烧，然后再来敲打他的马的大小。马从一到三岁到。我们一到四岁，我们乘以五岁哈，成为幼驹。四岁以后呢，乘马。那四岁到十六岁中间有个是壮年，十六岁以后称为老年。马的平均寿命25岁，马的平均寿命25岁哈。那刚刚我们看到了那个拍照的跟黑色那里，我们是一纵情马，你们注意看腿后面有毛的。脚的后面有毛的那个就是属于重型马，那轻型马呢？刚刚就你们所骑的那一种体重，这种是属于拖马。为什么它体那个体型大，变得很宽，而且很粗，不适合骑乘哈，不适合跳障碍哈。那轻型马就属于这种，你看这种跟这种比例，哈，这个可以最重可以到1公吨哦，最重1公吨哈，这一般的差不多500-600公斤，啊。那小型马呢？我们身高在85公分以下，称为小型马。好，来，我们继续往前。好，我们下马远。老师没有事。老你好疯哦。老师你人来疯了。脚必须要靠的。没有，其实真正的它是 O 型腿了。为什么？你也太大个，我把它抽的靠边安尼啊。对，他们脚都 O 型腿，起码都这样子抱的。好，我们同学一般的马匹的基本动作哈，那注意看上马的时候怎么踩，手握哪里？好，我们从蹬上去的哈，来，好，很好，注意看脚一定从左边，脚一定踩1/3，脚跟朝下。手的握法这样子，穿过去，大拇指在这边，这样子，就是绳子从这边过。好，我们现在是慢步哈，拉的时候缰绳哈，不要太长也不要太短。好，挺胸有没有看到教练做这个推让的动作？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？啊，大便的啦，赶快拍啦，把大便了。哇哇哇！哇！现在做打浪的动作有没有？现在有点小快步了哈。这个就是他上下有的浪，随着他的动作起哈，要不要背打背哈？他上来的时候就跟着上。好，快跑了，推了，有没有看到用推的啦？跟刚刚的姿势不一样，就是推浪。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有打浪、压浪、推浪，我们刚刚有基本的动作哈。我教厉害了，让他给吸两个。有没有看清楚？好，我们现在慢步，慢步哈，慢步，慢步。挺胸有没有？背要打直，来下一点。好，我们要左弯，跟开车一样嘛，拉左边。好，这叫开枪。不是啊，左开枪，右开枪。我看到他那个屁股。好，我们再稍微，我们再打浪的基本动作，同学看清楚哈，我们现在有点小快步哈。我们打浪哈，身体要怎样？屁股要稍微离开一下，脚要踩，脚出力，屁股起来，上下上下。有没有马屁也是跟他上下，也要跟他合二为一，上下上下。这个我们叫打浪，把它减轻他的那个压力哈。再一次，最后一次哈，我们快那个的快步了，快跑了哈，来推浪了。我们借我们的身体跟脚驱动，这个就是很奥妙，所以不是说初学者很快就学会了，我们大概要骑个两本哈，马术教练的两本。
那大约要花一万二就可以学到一个基本的。就可以。我先问他，那他从我的店里。有没有跟教练拍的？就站在旁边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拍？你们就站过来，你们可以过来拍，快点，来，有没有人要站这边拍的？来来，快点留纪念，来，这个我们教练床上那个内衣啊，或游乐板的新闻。刚才马吉吓到，有没有突然闪躲开？有没有？马草食性动物基本都是很胆小，马是无胆的动物。错，刚才突然有东西突然被咬到，突然吓突然惊艳。他是做逃跑，他不是去说我们人做他就把你放下来，不是哈。所以不要惊吓到马。吓到他做逃跑动作，一般都是我们人没有做好，平衡不好就会可能会停下来。那我现在要训练，不会跟进。你的动作不能突然的啦，顺着。戴眼罩是赶马车的时候，例如说他专心注意前面，眼罩。哪里？哪里？这个都有训练过的。这位吗？这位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对呀，这位太好了。啊，这次好，刚才骑得漂亮。哇，都可以放在里面，不行，那我紧张。我原来是一号。我们自己家居然可以吃。好，这次但全部是要吃啊。拿着固定，不要往下放了。你放高一点啊！拍子下去，你一直放下去，它当然吃不到哈。对。哇，伸手了。哇！在那里面，它这样吃不到的。一般我们都会怕，就是说它下来，我们手可能会往下放哈。那是不是？哎，车子来了。哎。它低的。对。来。我应该知道它那里应该吃得到啊。你全部进去，哎，我在旁边。我没有吃就没有了。教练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不吃不完全下去。不要肚子啊！他是没办法咬断，他全部进去再慢慢咬这样。好，现在吃口香糖。走了。好，走了。哎，没跟上。刚刚比赛的那个是，那你们像这个都是可以猜。哦，老师记得没错，这是一个大概。在三千五上下有没有用？这是练习功。那猜的话，你再猜的话就是198这边一手，那冰柱这边哦，再把这边撑开，好、哦，撑开，这样就猜下来。那要好、哦，就是旋，好、哦，它的再慢慢的时候，你要这边看它拨的有没有卡在这卡榫，好、哦，这边一推，好、哦，一推再手指往上提。那你在做了之后啊，你在射的时候，我们如果以这边，哈、哦，这边为基准线，啊、哦，老师，哈、哦，这边为基准线的话，啊、哦，你脚有人是有开放式或是平行式，一脚一前一后，那你在打的时候，我们一般初学者他在这边有一个护臂，这边还有护臂，那你们如果外套多的，也可以稍微脱下来。那因为不然你等一下会打到你的外套，那外套旋就会偏掉，哦，旋会偏掉。那在拉的时候啊，拉的时候有人拉，哦，你看到没有学过的、没有看过的，或是什么，你可能会这样拉，或是这样拉，哦，这样是不对的。你拉的时候一般都是两指，好、哦，或是三指去拉，那以我们末端，好、哦，末端的关节这边去拉，那。哦，我们弓最怕是拉空放空旋，就是你在拉开的时候，老师拉开的时候，哦，你不可以这样直接放掉，这样的话它弓臂会坏掉。那再来，你在拉的时候怎么拉会舒服、会好看、会帅气？哦，你来看他们拉开弓，那叫开弓。那开弓的时候，有人是这样拉，哦，这样拉，你看他这样拉的话，第一个
他这样撑不开，你等一下自己用力看看，或是你这样拉是，你就用手臂拉，你拉的时候是拉起来，哦，拉起来开弓，是整个撑开，整个扩胸撑开，哦，整个拉起来的时候，再往下拉到定点，那我们定点，这样的话才有支撑点，因为我们手一个支撑点，这边一个支撑点，如果你有人拉的时候都拉这样子，那这样手就在抖了。哦，那你在拉的时候，有人拉的时候拉完也是，哦，有时候支撑点有啊，但是这样撑不住啊，你这边又可以套住，哦，那还有人他的手过来的时候，可能他的手肘这边会转起来，会转起来，所以他在这边可能会变成啪就打到了，所以这边撑开的时候，你的要转过来转正，哦，这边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哦，那我们开弓搭箭的时候。你在搭箭的时候，我们的椅片，哦，这是一个练习的椅片。那搭箭的就像我们不可以随便搭完箭，哦，假设我说搭完箭，你看哦，我搭完这边搭箭要确实，哦，搭箭确实搭到底，哦，那它的椅片这样是平行的，这样是平行的。那如果你搭到另外一边的话，哦，搭到另外一边的话，这个就是错误了，就出来的时候箭就会打到。那正常说这边有一个垫片。这边有一个腾空，它是正常是腾空的，哦，那我们如果现在下来的话，你出来虽然是平行的，哦，虽然平行，但是你下来的话有可能会打到，所以搭的点是在这边，哦，它出来的时候才不会这样打到，哦，那在搭箭的时候，搭完就是拿起来，像人家搭箭每一个动作都很帅，你会看人家就是拿起来，或是他们是一个背腰包。哦，是腰包，那腰包他们就拿起来，就拿起来就去搭，哦，拿起来就去搭。那搭完，你切记你不要，你看哦，如果这样子，是就有点恐怖，有点压迫感。虽然不管有没有拉，所以一般你搭完箭就不可以朝着有人的地方，哦，所以呢，你看有还有人，你说怎么射？还有人射到上面，还没停哦。所以你们怎么会射到那边？就是有人射到那边。那你，哦，你在搭的时候搭完箭，这个确实要平行。哦，那我们在瞄准的时候，我们一般来讲，这边我介绍我们开枪，我们如果人家说当兵什么，有粘孔、准心、粘孔、准心，还有瞄准点，还有这个点，就是三点。那我们还有瞄准点，一点、三点瞄准，靶位。准心、眼睛三点瞄准，那现在没有呢？哦，没有的话，你就是依照你的你所设的你瞄准点，如果这次偏低，你就调高，哦，去调整，哦，你去搭完开弓，哦，假设我们这边，那我们开弓，哦，你如果拉得比较顺，比较不会累，你如果没有的话，你这样拉了几次以后，可能4支、5支，你就开始手会酸，哦。搭完，哦，提好，开弓，哦，开弓定位。那瞄准的话，像，哦，瞄准，哦，那大概是，哦，那瞄准。你如果看，就看那个他的箭有没有顺，哦，那有的你可能会他乱飘或什么，因为我们这个是一般的是体验弓。也不叫练习，已经变成体验，让你体验而已。但是现在射箭已经很少了，而且射箭，所以这次能体验到射箭，外面射箭应该是对用也是一笔，哦，所以你等一下可以，而且大部分是没有人去讲，就是所以他们拿都是这样子拿，有没有？你看过？哦，都是这样子，哦，记住你等一下试试看，站好以后，这边如果会掉，稍微大拇指稍啊，食指稍微拨住，哦，那。虎口，哦，指端，哦，指端开弓，闭气，哦，停了。那如果去瞄准，哦，去瞄准，那我们等一下啊，就分组。那这个弓是，哦，这弓是属于比较重一点点的大人弓。那你们原则上给老师，哦，那边使用。那你就那拉的时候不要过了，过头了。哦，开弓。哦，那这个就有顺畅的话，那你再调整，因为我们你可以去体验。好，最后一支，
好，那原则上我们一个人五支，如果因为刚才我们团长有交代，就是如果有时间会让你们多射一点点，所以我们看时间，所以你们就，那你等一下看哦，看有人他拉完的时候是这样子，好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拿完的时候，一个人五支，那有会不可以超过红线，如果在射的时候任何不可以超过箭，搭的不可以朝向人，都要朝他那边。好，先拿箭，好，扔出来，最后从。